尧曰第二十，尧曰：资耳顺，天之利数在耳恭，运直其中，四海困穷，天路有终，顺亦以命于。曰：于小子履，敢用玄母，敢昭告于皇皇后帝，有罪不敢赦，帝臣不避，简在帝心，正宫有罪，无以万方，万方有罪，罪在正宫。周有大赖，善人弑父，虽有周亲，不如人人。百姓有过，在于一人。谨权量，审法度，修废官，四方之政行焉。兴灭国，继绝世，举义民，天下之民归心焉。所重民食丧祭，宽则得众，信则民任焉，敏则有功，功则悦。